你好，8:51，我们环球邮报的539的会员们、读者们，大家早安。今天2020年12月7号星期一，我是环球邮报的社长燕国龙燕社长，我现在正在协天宫啊参拜祈福啊，跟关圣帝君参拜祈福啊。现在呢，周仓将军今天过圣诞啊，周仓将军过圣诞，我们祝周仓将军圣诞千秋啊，也祝那个关平太子啊大家好啊，也天天快乐啊。我们关圣帝君的儿子关平太子，今天是周仓将军的圣诞，我们祝周仓将军圣诞千秋。大家都主要是拜关圣帝君呐、啊、那么感恩感谢啊，这个照顾了那么多年啊，希望呢今天啊社长有两支牌，希望能够降牌，请周仓将军啊、关平太子啊，还有我们重要的主要的神啊关圣帝君啊指挥下，能够降牌两支，后谢600块而已。600啊，乘0.1，本钱才也是600啊。第二组牌周仓将军，希望能降牌八支，彩数234星，本钱500多啊。234星中2星，我们不吃红；中3星吃红3000啊。啊，中4星吃红30000啊。好，那么如果有需要的，我们539新会员老会员。啊，今天周三将近过圣诞千秋，啊，然后拜托啊，我们给中山将军举3鞠躬礼，1鞠躬、2鞠躬、3鞠躬，祝中山将军圣诞千秋啊，当然也祝关圣帝君啊这个天天快乐啊，还有在天上的人天天快乐啊，能够解救我们的。老百姓啊的苦难的生活啊，感恩感谢啊，那么谢谢有需要我们服务的新会员老会员，参加我的 LINE 0915008814 0915008814，那我们就传牌子给你啊，本钱1100多，乘0.1，第一组牌后谢600，第二组牌后谢我3000，如果有中的话，你赚的比较多，我赚的比较少。